总统川普打击移民的行动再次升级，将大规模增加剥夺已规划移民公民身份的案件。根据被曝光的移民局内部文件，川普政府下达硬性指标，要求每月提供至少100起剥夺公民身份案件，而在过去8年时间里，一共只有120多起成功剥夺案件。I want to emphasize that the order I am about to sign is not the legalization or it doesn't legalize marijuana. 总统川普签署行政令，正式推动将大麻重新归类为危险性较低的药物。川普表示，这一放松管制决定响应了大量民众的呼声，并且将有助于病患缓解痛苦。北卡今天上午发生一起空难，一架私人飞机在起飞后不久坠毁，机上7人无一幸存。据报道，遇难者是前纳斯卡尔赛车手比弗尔及其家人。好，我们来看详细的内容。川普政府在收紧移民政策方面又有新举措。据《纽约时报》周3的报道，一份移民局的内部指导文件指出，政府正计划大幅升级行动，剥夺部分已规划移民的美国公民身份，并下达了每月至少100起剥夺案件的硬性指标。此举标志着总统川普的移民打击政策将进入一个更为激进的阶段。这份于周2发给移民局 USCIS 各地方办事处的指导文件明确要求，他们需在2026财年每月向移民诉讼办公室提供100至200起剥夺公民身份的案件。纽约时报称，如果这一要求最终得以执行，将代表美国现代史上剥夺公民身份行动的大规模升级。司法部数据显示，在2017年至今的8年时间里，此类剥夺案件仅有120多起成功。根据联邦法律，剥夺公民身份通常仅适用于申请入籍时存在欺诈行为或其他极少数特定情况。移民局发言人特拉格瑟表示，行动会优先处理那些非法获得美国公民身份的人，尤其是在前任政府时期获得公民身份的人。我们将对那些在入籍过程中撒谎或虚报信息的人提起诉讼。对于这一新举措，有人持赞成态度。移民研究中心负责人克里科里安就告诉《纽约时报》，美国距取消足够多人的公民身份还差很远。但移民局前官员皮尔斯却表示，对取消公民身份案件设定数字目标，可能会使剥夺身份的行为被政治化，而且每月的配额是近年来每年总数的10倍。这会把一个严肃工具变成一把钝器，并给无数已入籍的美国公民带来不必要的恐惧和不确定性。根据人口普查局数据，美国目前约有2600万已入籍公民。移民局统计显示，去年有80多万人宣誓入籍，其中多数人的原籍为墨西哥、印度、菲律宾、多米尼加共和国或越南。另一方面，由于法庭程序复杂，自20世纪90年代以来，剥夺公民身份的案件在美国一直罕见，曾在2018年达到顶峰，当年共提起了90起刑事和民事诉讼。司法部发言人吉尔马丁称，今年司法部已提起13起此类案件，赢得了其中8起。吉尔马丁此前曾在社交媒体上发帖称，在川普第一任期内，法院受理的此类案件超过100起，而拜登执政期间只有24起。此外，专家表示，尽管提交案件的数量可能增加，但剥夺公民身份的实际法律程序非常繁杂耗时，这让人不禁质疑政府是否真能成功处理如此大量的案件。联邦政府正在放松对大麻的管制政策。总统川普今天在白宫签署行政命令，正式推动将大麻重新归类为危险性较低的药物。川普表示，这一决定是应大量民众的呼声而做出的，并且有助于许多病患缓解痛苦。周4下午，川普总统在白宫签署了一项行政命令，该命令可能会将大麻重新归类为危险性较低的药物，并为医学研究开辟新的渠道。此举也标志着联邦政府毒品政策的重大转向，使其更接近于许多州目前已经采取的做法。根据该行政命令，大麻将不再与海洛因以及强效致幻剂 LSD 同列为1级管制药物，而是调整为3级管制药物，与氯胺酮及部分合成代谢类固醇处于同一监管级别。川普在签署仪式上表示，自己收到了大量民众的来电，呼吁推动这一改变，并认为此举有助于缓解患者的痛苦。
This reclassification order will make it far easier to conduct marijuana-related medical research, allowing us to study benefits, potential dangers, and future treatments. It's going to have a tremendously positive impact, I believe. 需要指出的是，美国缉毒局正式完成对大麻的重新分类，也并不会让大麻在全国范围内合法用于成人娱乐用途，但可能会改变其监管方式，并减轻大麻行业目前面临的沉重税负。此外，重新归类的工作还需要一个漫长而复杂的流程，包括公众意见征询阶段。目前，全美40个州和华盛顿特区已经允许使用医用大麻，许多州也已允许大麻娱乐合法化。但联邦层面的法律依然较为严格，理论上仍可能让非法使用大麻者面临来自联邦层面的起诉。川普在周四签署的行政命令还呼吁扩大对 CBD 的研究和使用渠道。CBD 是一种来源于工业大麻的合法产品，近年来越来越受到欢迎，但其具体功效在专家之间仍然存在争议。We're also asking Congress to reconsider its classification of hemp-derived CBD to ensure seniors can access CBD products they have found beneficial for pain and other reasons. Some people are literally dying, and they're dying with tremendous pain, and this can, in many cases, literally stop it. 值得注意的是，在前总统拜登执政时期，司法部也曾提出将大麻重新归类为3级管制药物。但与拜登不同的是，川普推动降低大麻管制等级的行动，并未得到共和党内部的广泛支持。到目前为止，已经有包括多位川普坚定盟友在内的超过20名参议院共和党人联名致函白宫，敦促其继续保留大麻作为1级管制药物的分类定性。在近期民调显示美国人对本届政府经济政策满意度不佳的背景下，总统川普昨晚发表了全国电视讲话，回顾了自己重返白宫11个月以来在各领域所取得的成绩，并向民众描绘了一幅宏伟的经济前景。值得注意的是，川普还宣布将在圣诞节到来前向所有现役145万美军每人发放1776美元的战士分红奖金，以纪念1776年颁布的独立宣言。在圣诞节和新年即将到来之际，川普总统在周三晚的黄金时段向美国民众发表了全国电视讲话。在近20分钟的演讲中，川普试图将经济问题的责任归咎于民主党。他还回顾了自己自今年1月重返白宫以来所取得的各项成绩，并宣布将向145万现役军人发放每人1776美元的战士分红奖金，以纪念在1776年所颁布的独立宣言。1,450,000 military service members will receive a special we call Warrior Dividend before Christmas, a Warrior Dividend. In honor of our nation's founding in 1776, we are sending every soldier $1,776. 川普表示，战士分红的资金来源于美国的关税收入，以及他此前签署的美丽大法案对于美国经济的帮助。据悉，这笔奖金的总额约为26亿美元，预计将在圣诞节之前支付到账。川普总统的此次全国电视讲话是在近期多项民调显示大多数美国成年人对其处理经济问题的方式感到不满之际所发表的，尤其是在本届政府的关税推高物价以及就业招聘放缓之际。而上个月纽约市长以及新泽西州、维吉尼亚州等地的地方选举结果也凸显了美国民众对于生活成本和可负担性问题的关注。川普在周三晚的演讲中指出，美国经济在其就任之前正处于即将崩溃的边缘，而在他的努力之下，美国如今已经重新成为全世界最火热的国家。1 year ago, our country was dead. We were absolutely dead. Our country was ready to fail, totally failed. Now, we're the hottest country anywhere in the world. 此外，川普还抨击了他的前任拜登总统的边境和能源政策，以及民主党人力推的健保方案，并强调了自己在边境移民执法方面取得的成绩，同时还将自己塑造为与特殊利益集团，例如制药企业和保险公司进行博弈的领袖。值得注意的是，面对美国人对于经济状况的不满，川普列举了自其就任以来美国能源价格的下降和工资收入水平提升的数据。此外，他还提出了更加大胆的经济增长承诺，
包括明年更为庞大的退税规模、显著降低房贷利率，以及美国历史上最为激进的一次住房改革计划等。针对即将到期的可负担医疗法即奥巴马健保为美国人提供的医保补贴，川普再次将医保保费即将上涨的责任归咎于民主党方面。他还重申，联邦政府的医保补贴应该直接发放给美国民众，而不是医疗保险公司。I want the money to go directly to the people so you can buy your own health care. You'll get much better health care at a much lower price. The only losers will be insurance companies that have gotten rich and the Democrat Party, which is totally controlled by those same insurance companies. They will not be happy.But that's okay with me because you, the people, are finally going to be getting great health care at a lower cost. 而在总统川普发表全国电视讲话的同一时间，美国国务院昨晚宣布一笔价值高达111亿美元的对台军售案，一旦其获得国会批准，将刷新美对台军售的单笔规模历史最高纪录。对此，中方迅速予以强烈谴责，要求美方立即停止武装台湾。川普政府在周三晚间宣布，将向台湾出售价值约111亿美元的武器装备，这也是本届政府任内第2次对台军售。一旦该军售案获得美国国会批准，将超过前总统拜登执政时期美国对台军售84亿美元的总和，同时也将创造美国对台军售单笔规模的最高纪录。据悉，周三宣布的军售协议共计8项，包含82套海马斯高机动火箭炮系统。420枚陆军战术导弹系统，这与拜登政府时期美国向乌克兰提供的用于防御俄罗斯的武器系统类似，总价值超过40亿美元。此外，协议中还包括了价值超过40亿美元的60套自行榴弹炮系统及相关设备，价值超过10亿美元的无人机，价值超过10亿美元的军用软件，价值超过7亿美元的标枪和套反坦克导弹。价值9600万美元的直升机备件，以及价值超过9100万美元的鱼叉导弹翻新套件。美国国务院和五角大楼均表示，此次军售符合美国的国家、经济和安全利益，并有助于维护该地区的政治稳定、军事平衡和经济发展。另一方面，中国外交部以及国台办迅速对此进行回应。中国外交部发言人郭家坤在18号举行的例行记者会上表示，美方公然宣布巨额售台先进武器计划，严重违反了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严重损害中国主权安全和领土完整，严重破坏台海和平稳定，向台独分裂势力发出错误信号。中方对此坚决反对，强烈谴责。中国国台办发言人陈斌华则表示，台湾问题是中国核心利益中的核心，是中美关系第一条不可逾越的红线。美方对台巨额军售计划粗暴干涉中国内政，中方对此坚决反对，严正谴责，并要求美方立即停止武装台湾，停止纵容支持台独分裂势力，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落实美国领导人所作承诺，慎之又慎处理台湾问题。好，我们再来关注布朗大学大规模枪案的最新进展。执法部门今天表示，他们已经锁定了枪击案的一名嫌疑人，并对其展开搜捕行动。此外，调查人员还认为，这起上周六发生的枪案可能与本周一发生的麻省理工学院教授遭谋杀案存在关联。布朗大学枪案发生在上周六下午，当时正值期末考试期间，一名枪手闯入该校巴鲁斯霍利工程大楼的一间教室开火，造成2名学生死亡，9人受伤。袭击发生后，一名男性嫌疑人设法逃离了现场。目前，警方和联邦调查局 FBI 已经陆续公布了多张嫌犯的照片和视频，并悬赏5万美元征集线索。CBS 新闻今天报道指出，警方已经锁定了一名嫌疑人，并正对其展开大规模搜捕。与此同时，多家媒体报道称，执法官员还表示，调查人员已经发现证据，显示布朗大学的枪击案与麻省理工学院教授洛雷罗被杀案件可能存在联系。洛雷罗是该校等离子体科学与聚变中心的负责人。本周一晚在波士顿郊区家中遭身份不明枪手开枪击中，并于周二不治身亡。袭击洛雷罗的嫌疑人目前也在逃。TikTok CEO 周受资今天向公司员工表示，这家社交媒体公司及其母公司字节跳动已经签署了一项具有约束力的协议，将成立一家由美国投资者控股的美国合资企业。在公司内部备忘录中，周受资表示，已经与甲骨文、银湖资本和 MGX 基金管理公司签署该协议。
最终的交易完成日期为明年1月22号。据周受资介绍，在交易完成后，新建立的美国合资企业将作为独立实体运营，负责该应用在美数据保护、算法安全、内容审核和软件保障。而 TikTok 全球的美国分公司将负责全球产品互通以及某些商业活动，包括电子商务、广告和营销。好，我们再把目光投向财经新闻。美股标普500指数在今天止跌反弹，结束了4连跌。受低于预期的通胀数据提振，市场对明年降息的预期升温。同时，芯片制造商美光科技给出了强劲的业绩指引，也推动了科技股的回暖。受益于好于预期的通胀数据，叠加芯片巨头美光科技亮眼财报的双重提振，美股今天终结了近期的颓势，三大指数集体走高。截至收盘，道指与标普500双双结束此前连续4个交易日的下跌走势，分别上涨 0.14% 和 0.79%， 纳指涨幅领跑达 1.38%。科技板块在美光科技的强势带动下集体回暖，这家芯片制造商股价单日大涨超 10%， 成为拉动纳指上行的关键力量。市场今日聚焦联邦政府停摆结束后的首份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报告，数据显示美国通胀降温速度远超市场预期，11月整体 CPI 同比上涨 2.7%， 显著低于经济学家此前预期的 3.1%。 剔除波动较大的食品与能源价格后，核心 CPI 同比上涨 2.6%， 同样低于 3% 的预期。与此同时，同日公布的首申失业金人数降至 22.4 万人，较前一周回落了 1.3 万人，也低于市场预期。通胀与就业数据的双重利好，进一步强化了交易员对联储在明年降息的预期，也推动美股盘中涨幅持续扩大。此外，总统川普就联储主席人选问题公开表态，他透露目前正在面试3到4名候选人，并计划在未来几周内宣布鲍威尔的继任者。And I'll soon announce our next chairman of the Federal Reserve, someone who believes in lower interest rates by a lot, and mortgage payments will be coming down even further. Early the new year, and you will see this, in the new year I will announce some of the most aggressive housing reform plans in American history. 川普还提及，已于昨日面试联储理事沃勒，并盛赞另一位联储理事鲍曼。除沃勒与鲍曼外，外界普遍预测的潜在人选还包括白宫经济顾问哈塞特以及前联储理事凯文沃什。我们继续来了解财经方面的消息。总统川普的川普传媒在布局流媒体加密货币之后，今天又宣布将以超60亿美元全股票交易与聚变能源公司 TAE 技术合并，正式进军能源领域。总统川普的社交媒体公司在相继拓展流媒体和加密货币业务后，如今正将目光投向核聚变能源领域。川普媒体与科技公司与聚变能源公司 TAE Technologies 今天宣布，双方已同意进行一项价值超过60亿美元的全股票合并交易。如果完成，这将使川普传媒正式进入聚变能源行业。这笔交易可能彻底改变川普传媒的命运。该公司是社交媒体平台 Truth Social 的母公司。而该平台除作为川普的主要线上发声渠道外，在拓展用户规模和商业化方面始终进展有限。川普传媒仍处于亏损状态，今年前9个月收入约270亿美元，主要来自广告业务。公司股价曾在上市后短暂飙升，但在此次合并消息公布前，已累计从高点下跌约 69%， 并在随后持续走低。合并消息公布后，川普传媒股价出现剧烈波动，今天盘中涨幅超过 40%， 川普是该公司最大股东。在今天上午与投资者进行的一场约8分钟的电话会议中，公司管理层未接受提问。川普传媒首席执行官德文·努内斯表示，此次合并符合公司的美国优先战略方向，并称公司处于理想位置，有望引领下一轮聚变能源革命。核聚变被视为人类的终极能源，其原理与恒星内部产生能量的方式相同。聚变能源使用储量丰富的燃料，不存在堆芯熔毁风险，也不会产生长期放射性废物，能够提供零碳排放、全天候运行的稳定能源。今天上午，北卡发生一起严重航空事故，官方证实一架私人飞机在斯泰茨维尔地区机场起飞后不久坠毁，造成机上7人全部遇难。周四上午，北卡罗来纳州当地一处机场发生飞机坠毁事故，造成7人遇难，包括2名儿童和5名成年人。
Approximately 10:15 a.m., we got a report of a corporate jet that crashed off the end of the runway on the east end. When actually I came out, it was already fully involved. 飞机追踪数据显示，该架小型私人飞机于上午10点06分从斯泰茨维尔地区机场起飞，起飞后不久即发生事故。记录显示，该飞机登记在一家位于北卡的私人公司名下，该公司与已退役的纳斯卡赛车手比福尔有关。经证实，比福尔及其妻子和2个孩子均在此次事故中遇难。另外3名死者分别为一对父子以及一名与赛车领域有关的人士。现场画面显示，飞机坠毁后引发剧烈燃烧，形成一团巨大的火焰。根据斯泰茨维尔市官方网站介绍，斯泰茨维尔地区机场为市属机场，主要为财富500强企业及多支纳斯卡车队提供航空服务。联邦航空管理局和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已介入调查，事故原因仍在进一步证实中。而在今年1月华盛顿特区致命空难发生后，美国政府昨天首次在法律文件中承认自身责任。这起民航客机与军用直升机相撞的事故共造成67人遇难，是20多年来美国本土最严重的空难。美国政府周三承认，今年1月在华盛顿特区发生的致命空难中，空中交通管制员和陆军直升机飞行员的行为在一定程度上导致了事故。这起太平洋西南航空客机与黑鹰直升机相撞的事故造成67人遇难，是20多年来美国本土最严重的空难。政府在回应首宗遇难者家属诉讼时写道，空管人员违规使用目视间隔程序，也就是空管人员不完全依靠雷达，而是让飞行员靠自己的肉眼来保持与另一架飞机的距离，以及军方的直升机飞行员未能保持足够警戒和有效避让，均构成政府需承担责任的原因。在事故发生前，空管人员曾2次询问直升机飞行员是否目视到客机，飞行员均表示已经看到，并请求批准使用目视间隔，以便自行通过肉眼保持距离。调查人员还指出，直升机飞行员可能并未意识到自身飞行高度过高，因为他们所依赖的气压高度表显示的高度比飞行数据记录仪记录的高度低了80至100英尺。诉讼还指控美国航空及其地区合作伙伴太平洋西南航空对事故也负有责任，但这2家公司已提出动议，要求驳回诉讼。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预计将于明年初发布事故原因调查报告，但调查人员已指出多项导致事故的原因，包括直升机在飞行中高出规定高度78英尺，而该航线的高度上限为200英尺。此外，在这条航线上，客机在降落时，直升机正从下面经过，两者之间留给安全避让的空间非常小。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还指出，尽管在事故发生前3年内，该机场已出现85起险些相撞事件，但联邦航空管理局仍未充分认识到该繁忙机场周边的危险。好，接下来我们把视线转向国际，来看一组国际快讯。当地时间周4，中国海南自由贸易港启动全岛封关，进口的零关税商品税目由1900种扩大到6600多种，覆盖美妆、家电以及保健品等各类商品，占全部商品税目的比例由21%提高至74%。此外，加工增值达到30%的货品还可以免关税销往中国其他地区。封关是一个海关术语，意味着海南全岛成为一个境内关外区域。此外，在税收方面，符合条件的企业减按15%征收企业所得税，明显低于中国其他地区25%的标准税率。据报道，海南自贸港接下来将扩大开放领域，重点推动旅游业、现代服务业、高新技术产业以及热带特色农业4大主导产业。日本奈良地方法院当地时间周4下午结束了前首相安倍晋三遇刺案的审理程序，检方建议法院判处现年45岁的被告山上彻也无期徒刑。据报道，法院预计将于明年1月作出宣判。2022年7月8号，安倍晋三在奈良市街头助选时遭枪击，经抢救不治身亡，终年67岁，嫌犯当场被捕。在巴西国会周3通过一项法案，以减轻前总统博索纳罗的刑期后，巴西总统卢拉周4誓言将否决该法案。
现年69岁的博索纳罗此前因密谋发动军事政变被判处27年零3个月监禁，他于上月底开始服刑。巴西国会最新通过的法案将他的刑期缩减至约2年。好，节目的最后还是欢迎各位在 YouTube 上给中文正点点赞、订阅、留言，并且开启小铃铛，以便您及时获得最新的新闻推送。同时也请您关注我们的美国中文网 Celebration 到 Night， 了解更多的新鲜资讯。好了，今天节目就这些了，感谢您的收看，再见。